大家好，我是威廉。在之前的影片中，我们深度拆解了康定级巡防舰的性能提升案。影片发布后，许多热心的观众在后台与我探讨，这艘船上即将全面装备的名为华阳的垂直发射系统，难道只是美制 MK4E 的复制品吗？为什么一项看似简单的发射箱工程，会让研发团队走了整整10多年？而它在面对多轴向空袭时，真的能守住我们的海天线吗？其实化解这种焦虑最好的解药，就是看懂真实的国防工程逻辑。今天我们就直球对决，不用那些深奥的政治术语，我们用严谨的参数、务实的国防账本，看看中科院是如何克服技术封锁与人才断层，硬生生打造出这套具备1坑4弹飞弹装载系统。而这场技术革命，又将如何重新定义我们的海天防御线？我们要探讨第一个重点是华阳系统极其坎坷的出生背景。很多人对垂直发射系统有刻板印象，觉得它不过就是在甲板底下挖几个洞，把飞弹插进去而已。但威廉要在这里告诉大家，如果你从工程开发的角度来看，垂直发射装置的研发难度甚至不亚于研发一款全新的飞弹。时间倒回2014年，当时中科院其实就已经研制出了第一代垂直发射系统的原型机。然而，在海军的严苛审查面前，这款样机却被无情地打了回来，因为它在最核心的防爆安全指标上无法达到军规级的要求。大家想想看，垂直发射意味着飞弹是在军舰内部点火，发动机点火的那一瞬间会产生高达数千度的高温燃气与极大物理压力。如果热发射排气导引枪的耐热防蚀能力不够，或者面临飞弹点火失败、意外点燃时的极端状况，热废气在舱室内淤积，就会造成极其严重的殉爆风险。这在海战中是足以让整艘军舰从内部被炸毁的致命隐患。因为安全指标无法通过审查，海军当时只能搁置自主研发，转而寻求向美方采购 MK4E 垂直发射系统。而技术受挫的背后，还伴随着一场严重的人才危机。大约在2010年前后，中科院经历了一次大规模的结构调整，导致负责海基防空飞弹研发的天剑计划室核心小组几乎全员流失，后续的精进制导与适配工作只能由全新的技术团队接手。新团队在缺乏技术经验承袭的断档期内，不得不重新摸索，加上天剑2型飞弹的物理弹体空间显著小于天弓系列飞弹，要在极其有限的内部暴露空间内寻找性能达标且符合微型化空间要求的零组件，难度高到无法想象。这直接导致了海剑2型飞弹以及与其配套的早期垂直发射系统研发进度严重滞后。为了建立新一代水面战舰的智慧化系统，国防部自2015年起编列了约67亿新台币预算，启动为期5年的训练专案战斗管理系统研发，并引进美制 MK4E 垂直发射系统作为基准测试硬体。但在2016年底的整合测试中，海剑2防空飞弹在与美制 MK4E 进行讯号交练时，发生了严重的电子汇流排冲突，飞弹多次尝试均未能成功发射。这就像是买了规格看似相容的设备，插上电脑却一直显示无法识别配件。经过技术团队的日夜攻关，直到2017年6月，海剑2才在东部九鹏基地成功与授权组装的 MK4E 系统完成陆上实弹垂直发射测试，初步打通了飞弹与垂直发射战系之间的电子汇流排与讯号对接界面。随着国际局势的变化以及外购系统采购期程的限制，中科院于2021年4月正式重启自主垂直发射装置的实用化研制，并将其命名为华阳计划。研发团队在克服了热燃气排导、多通道抗热以及防殉爆、防火隔离涂料等核心瓶颈后，于2021年6月将华阳系统安装于高雄号大型武器测试舰上，正式展开海上实弹适配与作战测评，并顺利完成了海剑2与海攻3两型防空飞弹的试射，彻底验证了系统的电磁相容性与结构可靠性。这条历时10多年的研发道路，终于迎来了实用化的曙光。讲完了华阳系统的坎坷来历，我们来拆解它的核心技术规格。很多人喜欢拿华阳系统与美制 MK4E 或是2制的垂发进行比较。威廉要在这里强调，虽然华阳系统在工程布局上深度参考了美制 MK4E 的模组化框架，但在内部的排烟机制设计上却有着高度自主的改良。华阳系统采用的是典型的热发射机制，与2制舰艇常用的冷发射系统相比，热发射系统结构更为紧凑，省去了复杂的活塞弹射阀门，
但对发射箱和排烟道的材料耐热要求可以说是达到了刻薄的地步。在华阳系统中，每2组发射管模组之间都设置了垂直向上的中央排烟道，飞弹发动机点火后产生的数千度高温尾焰会通过底部的柔性导流箱迅速分流，并从甲板排烟口排出。这种设计将飞弹发动机产生的尾焰排导效率提升了近 45%， 成功避免了热废气在桶内淤积，导致飞弹推力抵消或舱室温度急剧升高的问题。基于此项设计，华阳系统具备了 S 级间隔连续发射的高速、全向、多目标接载能力。我们来看一组技术参数对比。华阳系统的8连装模组，单一发射箱尺寸为 63.2 公分乘以 63.2 公分，而美制 MK41 系统的发射箱尺寸为 63.5 公分乘以 63.5 公分。大家可以看到，华阳系统在规格上已经达到了国际主流战术型垂直发射装置的标准。但威廉要在这里指出一个容易被大家忽视的工程限制，那就是 6.75 公尺的模组深度。这个深度用来装填中程的海剑2或是长程的海攻3是完全足够的。但未来我们需要将具备初级区域反弹道飞弹能力、长度达 7.64 公尺的天宫4型飞弹整合到舰载系统中，问题就变得非常棘手了。因为 7.64 公尺的防空发射箱遇上 6.75 公尺深的华阳系统，根本无法装入。这意味着如果未来要引进天宫4型进行海基反导，我们必须效仿美国研制类似 MK41 打击型的加深版华阳模组，而这对于军舰底舱的形声与结构将会提出极其严苛的工程要求。分析到这里，威廉想邀请屏幕前的大家一起来做个简单的战力打分挑战。如果你去过海军的港口开放日，或者看过康定级巡防舰的照片，你一定会对它原来的舰首印象深刻。在那么大、那么漂亮的隐身甲板上，居然放了一座海虫树防空飞弹发射架。现在这艘船完成升级了，原本的海虫树防空飞弹发射架被拆掉了，换上了平整、科幻与甲板融为一体的华阳垂直发射系统。请大家在评论区给这次升级打个分。你觉得换装华阳垂发后，拉法叶舰的实力提升了多少？1到10分，你又会给华阳垂发系统打几分？另外，威廉要在这里发起一个特别征集，如果你曾经在康定级巡防舰上服役过，或者亲自去港口参观过这艘船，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第一印象。今天你们就是评论区的特邀嘉宾，威廉会给你们的故事点赞。讲完了尺寸规格，我们来拆解由中科院主导的一坑4弹的操作有多厉害。很多人喜欢把垂直发射系统当成一个简单的飞弹储存库，但威廉要在这里强调，如何在有限的发射窖内获得最高的火力密度，才是现代海军防空最核心的课题。在华阳系统中最受瞩目的技术，就是海剑2防空飞弹的一坑4弹配置。海剑2相比于陆基或空机型号，最显著的变化是尾部增加了一段整合了燃气舵的固态辅助火箭助推器。威廉要在这里详细说明一下，为什么垂直发射需要燃气舵？因为飞弹刚起飞时速度非常慢，传统的外弹翼此时无法提供足够的气动力来转向，而燃气舵是直接装在助推器排气口内部的小舵片。当燃气喷出时，舵片微微偏转，就能直接改变推力方向，让海剑2在刚冒出甲板、速度极低的情况下，实现极小半径的急剧转向，迅速压低弹道奔向目标。而在飞弹的巡标器部分，关键的电子零组件，包括巡标器的频率控制模组与高灵敏度的接收机，目前都已经进入了自主量产与采购阶段。这些国产零组件具备宽频宽与强大的抗干扰能力，这能确保主动雷达巡标器在战场上遭遇高强度电子干扰时，依然能够精确锁定并追踪目标。这一切在实战中意味着什么？这是一本非常现实的经济账。在现代海战中，如果一味使用高成本、一井一弹的重型防空飞弹去拦截低成本的无人机或普通反舰飞弹，防空舰的弹药库会在2-3波刺空袭中被消耗殆尽，随后失去战斗力。而华阳系统通过成熟掌控一坑4弹装填技术，使得一艘原本只能携带8枚飞弹的小型舰艇，其弹药携行量直接提升至32枚。在战术协同上，这为编队建立了极其厚实的分层防空网。我们可以用相对低成本的海剑2密集拦截低空威胁，而将高价值大型的海攻3飞弹留给高弹道或高威胁目标。这种梯次化饱和拦截的战术配置，极大地提高了防空弹药库的耐损耗性，在防空经济学上实现了非常务实的不对称优势。
现在我们来看看华阳系统是如何逐步融入各级主力战舰的国军蓝图中。第一个是康定级巡防舰性能提升案，该项目总预算达431亿5990万新台币，执行期为2022年至2030年。首舰承德军舰已完成华阳系统与 3D 相位阵列雷达的安装，并于2026年6月在九鹏外海成功运用华阳系统连续发射海剑2，精准击毁了模拟低空超音速掠海飞弹的靶机。这标志着华阳系统彻底通过了实战化考核。第二个是新一代轻型巡防舰，其防空型原型舰在舰首配置了一套8连装的华阳系统，利用一坑4弹技术，可携带32枚海剑2中程防空飞弹，火力密度远超同等吨位舰艇。而在2028年至2040年的后续舰计划中，后续舰尺寸可能转向高稳定、高甲板面积的双船体设计，演变为极具不对称色彩的近海火力舰。第三个则是下一代作战舰，这款6000吨级主力旗舰已于2026年4月启动合约设计招标，明确要求配备多达8套、共64具发射单元的华阳垂直发射系统。届时，海攻3型将于采用一坑4弹装填的海剑2混装，构筑起双层高冗余的海上区域防空网，并首次要求配置2套舰载型雷射武器系统，与华阳垂发形成冷热兵器互补的防御体系。好了，影片快到尾声了。刚才威廉在节目中段发起的打分挑战，不知道大家的评分是多少？其实威廉周边的朋友对华阳系统的战力提升几乎一致给出了不错的分数。毕竟从射程5公里的手动飞弹升级到32枚自动垂直发射的海剑2，这已经是脱胎换骨了。但在外观上，军迷圈子里却有一场有趣的论战。一派观众认为原装的法斯拉法叶舰拥有完美的流线型设计，现在为了塞进华阳垂发和大型雷达，舰桥前部被迫加高加厚，虽然战力变强了，但样子却没有以前的好看。另一派观众则坚信，平整的垂直发射盖板加上科幻感十足的旋转相位阵列雷达，这才叫现代军事美学。口径即是正义，垂发才是真理。你会做出怎样的选择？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评论。同时，当我们理解了国防账本是怎么算的，你就会发现华阳垂发系统的全面配备，配合自主研发的训练战斗管理系统，让我们在历史上首次完成了感测器、战斗控制中枢、垂直发射装置、拦截弹药的完整自主闭环。这意味着战时系统如果遭遇强烈干扰或威胁特征的变化，技术团队能够自主及时的修改火控演算法，升级飞弹巡标器，而不需要等待外方漫长的出口许可与技术支援。这种战系自主性才是未来持续作战免于被外部供应链切断的核心基石。我们之所以能对未来保有信心，能继续享受我们习以为常的自由与繁荣，背后都不是依靠幻想，而是依靠这些实实在在、随时保持战备的国防科技。支持这种务实、理性且具备不对称优势的发展政策，就是支持我们自己的未来。如果你喜欢这种用逻辑参数来拆解军事装备的深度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并分享给你的朋友。我是威廉，感谢大家对国防科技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